你的大眼雞洗衣機清潔了嗎？專家給出3大實用技巧。一、為什麼大眼雞洗衣機需要定期清潔？大眼雞洗衣機因其容量大，清洗效果好而備受歡迎，但長時間使用會導致內部積累污垢、霉菌，甚至影響洗衣效果。定期清潔不僅能夠保證衣物的清新，也能延長洗衣機的壽命。2、專家實用技巧。如何徹底清潔你的大眼雞洗衣機？技巧1：每月進行一次深層清潔。你知道嗎？使用市售的專業洗衣機清潔劑，或者自製的醋和小蘇打混合液，能夠有效去除內膽和管道中的污垢與霉菌。步驟：在洗衣機內加入適量清潔劑，啟動高溫水洗程序，運行一次完整的清洗期。清洗完成後，打開機門通風，保持內部乾燥。技巧2：定期清理膠邊與過濾網。大眼雞洗衣機的膠邊是最容易藏污納垢的地方，使用舊牙刷配合清潔劑來擦洗膠邊，並定期清理過濾網以保持水流順暢。步驟：用濕布擦拭膠邊，必要時加入清潔劑，取出過濾網，清除其中的污物，並用清水洗。技巧3：保持內外部清潔，防止霉菌滋生。每次使用後，記得將機門保持打開狀態，讓內部通風，這樣可以防止霉菌的滋生，保持洗衣機內部乾爽。3、清潔大眼雞洗衣機的頻率。每月進行一次深層清潔是專家推薦的最佳做法。此外，定期清理膠邊、過濾網，並保持內外通風，能夠確保洗衣機的高效運行。提示：保持清潔的洗衣機不僅能提高衣物清潔度，還能減少異味產生，讓洗衣過程更加愉悅。結論與維修達人的服務。通過這3個簡單的清潔技巧，你可以輕鬆保持大眼雞洗衣機的清潔，確保它的高效運行。然而，如果你的洗衣機運行異常，或清潔後效果不佳，可能需要專業的維修服務。維修達人提供快速、高效的洗衣機維修與清潔服務，確保你的設備運行順暢。我們使用原廠零件，並且覆蓋全港9新界，包括離島和偏遠地區。客服熱線隨時待命，提供免費問題分析與報價，保證透明合理的維修費用。擁有超過10年家電維修經驗的維修達人，我們的專業團隊能夠為你提供最優質的服務，讓你的大眼雞洗衣機恢復如新。如需了解更多資訊，請隨時通過 WhatsApp 59328799或致電37428790聯繫我們，我們全力以赴為你提供服務。